来继续来看后礼拜一520新旧内阁将要来交接。行政院长陈建仁今仔日主持任内最后一届的行政院会，率领内阁来总辞。另外，美国在台协会 AIT 来证实，美国将会派一支跨党派的代表团到台湾来参加520就职典礼。赞不赞？赞！做伙比赞对镜头笑甲真欢喜。行政院长陈建仁带各部会官员翕毕业相片，代表单内阁时代要结束啊。头不要太高。这个官员看起来心情拢袂歹，记录这个历史性的时刻。时间来往回算，陈建仁早起8点13分进入行政院，先到大礼堂受奖表扬，执政团队的拍拼，在院会中通过内阁总辞，并且听出蔡总统施政8年的成果简报。今日穿的是黑色西装配青色的领带。谢谢各位写给我的留言。这是最好的毕业礼物。气氛真轻松，陈建仁阁特别传小礼物给这个阁员，齐心共同努力，携手打造出一个温暖而坚韧的台湾，并且交出一张相当亮丽的成绩单。台中市长罗秀燕专讲上北致意。我今天专程上来，那向陈院长以及郑副院长以及各位部会首长表示我们的感谢，欢迎他们都多到台中来走走。不过，在新政府交接前，人事安排有争议。台大法律系教授邱宏池将要接任国安会咨询委员。不过，今麦有人编出讲，伊捌漏摄国家考试的考点，依照这份监察院的报告，邱宏池做命题委员，却在5月、6月要求学生提供国际海洋法的题目，违反当时考选部的命题规则。另外，赖清德时代来临前，对方国施压，国台办点名要制裁5个名嘴，不利于两岸发展，而且不符合自由民主原则的任何做法，我想是伤害了两岸之间的这个互动。依照往例，内阁总辞后到5月19进前，未阁核定重大的政策。不过，就算内阁是看守的期间，嘛未当用阮对方的起事端。Hello， 我是林明瑞。想要抢先掌握最及时的新闻资讯吗？赶快订阅、按赞、开启小铃铛，锁定我们华视新闻的 YouTube 频道。